这地那么活，你别跟人家我都说说，我都别跟你叫你搁这地里不要地直播你干不去。老妈，你有啥？你说人家地光咱一个人，这你能？哎呦，听说这个，哎呦，人家这不老合适，可把咱咋干去了？哎呦，那地头好像好一多嘛，那这些草咱这走我好来好一多嘛，咱在我小的时候，我讲的我带你给的，亲你好了。拉着我的手，翻过那座山头。吵来都起。你见过吗？那这怨谁？你说啊？这怨谁啊？光凭他自己不听人家，人家一晚一会儿都起眼了，光凭自己晚你说啥都不是啥，人家狮子啊，你也都没看见，你还过啥去了？